萧炎解决花宗危机后，在花宗寂静之地闭关，不仅成功将焚诀进化到地阶高层，还突破至4星斗尊。原本准备返回星陨阁的萧炎，却在返程中遇到前来寻他的黑琴，由此得知紫妍正身陷危局。心系紫妍安危的萧炎，当即带着青灵随黑琴赶往东龙岛。目睹紫妍因无法完全吸收龙皇本源果的能量，导致身体晶体化。然而，更大的危机正向东龙岛席卷而来。多谢竹离长老向青灵开放古龙墓，让他能进去修炼。举手之劳。青灵姑娘若能借助古龙墓中的龙气，压制住远古天蛇的灵魂，彻底将其炼化，对她只有好处。我想，紫妍也乐见其成。萧炎小友，可曾还记得老夫啊？这个声音。铁剑前辈，您那是不是已经……当时正是竹离长老救了在下。原来当初去魂殿营救老师时，是前辈暗中出手相助，小子不知不觉中欠了如此大的恩情。紫妍对我族太过重要，老夫无法放心让他一人乱闯，便暗中保护。再说铁剑的性子，老夫也很是欣赏。竹离长老大义，这份恩情我铭记于心。小事罢了。这是老夫炼化的无敌古龙精血，不仅能淬炼筋骨，还能瞬间恢复大量斗气，你应该会用到。黑青和铁剑则会带人守在这里，绝不会让任何事物对你造成干扰。紫妍就拜托了。诸位请放心，我定会全力助紫妍脱困。之下，无不焚尽之物。万物如此，这龙皇精层也同样如此。朱莉，你真觉得他能炼化龙皇精层？此子性格坚毅不浮躁，能成为丹会冠军，定有可取之处。你应该知道，紫妍对我们东龙岛而言代表着什么。他若是出了岔子，太虚古龙一族怕是再难统一了。紫妍在昏迷前钦定了让萧炎小友来帮忙，这丫头总不会自己害自己。马上就到4岛会合之日，和其他3岛的实力比起来，我们东龙岛可不占优势。东龙岛提高至最高境界，绝不能有任何人打扰萧炎。
黄金层在融化。这小子真厉害，不愧是竹林长老看中的人。小组后继有人呢。连续1个月不停调动斗气，操控异火，萧炎小友毅力着实惊人。此子日后必有大成就，萧家一族迟早会重现荣光。萧玄，萧家有福啊！药尊者有个好弟子啊！这么快便来了？你与铁剑守在此地，我过去看看。是。小，你们好大的胆子，竟敢带人闯我东龙岛！西龙王大人派我来接也有王族血脉的那位去西龙岛做客，两位别不识抬举，伤了和气。西龙王，一个王族血脉旁支，也敢自称龙王？将人交出来吧！南龙王绝不允许太虚古龙族为东龙岛一统，何必徒增战乱？太虚古龙族能否一统，轮不着他们几个评判。既然没得商量，那就只能一战。动手吧，时间紧迫。龙家军，动手！是。拦住他们！是。狐狸，让我看看这么多年你有没有长进。半圣层次了，东龙岛没你想的那么好闯。
关键的一步了。不好啊！自研的血脉威压，看来影响到了阵法。守护好祭坛，别让任何人闯进来。是。找到了。阵法破了，准备迎敌。是。黑琴，看在你我旧识的份上，把那位大人交出来，我饶你一命。作风，给老子滚！给我上！不要再做无谓的抵抗。今日，我们必定要带走龙皇的血脉。我和满岩实力相当，想击败他不容易，只能全力拖住他，不能让他影响萧炎。看来没让老夫错过正戏。青焰，满岩长老，这边靠你了。老夫要亲自去带走那位拥有王族血脉的大人。给我站住！黑琴，拦住他！龙岛竟然也来了，绝不能让他们得逞！拼了！黑琴，你的对手是我！虽然那位大人还只在幼年期，但与生俱来的血脉威压也初见端倪。想要过去，除非踏过我的尸体，你找死！不知死活的东西，龙皇晶层。原来这位大人还未能完全吸收龙皇本源果，完成进化。好强烈的血脉威压！若能得到这位大人的王族血脉，别说是统一太虚古龙了，哪怕是称霸此方世界，也并非不可能。还差一点。竟然是异火！小子，你是谁？停下你的火焰！在下萧炎，龙岛皆听命于龙皇，现在阁下以下犯上，前来争夺王族血脉，不怕将来龙皇问罪于你吗？哼！龙皇早已不知所踪，
而且太虚古龙一族的传承还轮不到你一个外人说道，不必再拖延时间了。纹身，小子敢耍我！不好，来不及了，螳臂挡车。他若生一根毛发，我剥了你的皮。I like